还有一百米，七号赶上了，快快快！七号率先冲过终点。本期前三名分别是七号、九号、三号。我再重复一遍，结果是七号、九号、三号。近日，本市接连发生多起聚众斗殴事件。据一位警署官员透露，这几起聚众斗殴实为本市黑帮组织四海帮和独龙帮共享地盘。 同时，记者从缉毒科门得到，在警方扫毒活动中发现一种新型毒品流入我市。这种毒品与常见毒品相比，更容易让人上瘾，对人体危害更大。警方对此高度重视，也派出大量警力对多个娱乐场所进行搜查。警方在此呼吁广大市民共同监督，及时举报。本台将持续关注事态进展。二，你看这个。 亲自交易，我们15分钟后出发，大家准备一下。 Yes sir。 山庄，搞什么鬼？玉龙度假山庄。头，情报准确吗？咱们是不是被耍了？不可能。 直接开回公司。回去。啊？回去，行动取消。搞什么鬼？
让你回就回，哪那么多废话？情报科，够他妈一个饭桶！ 你看，鸟笼挂起来，代表交易就安定了。我们把货放在更衣室的柜子里，买家再来取，神不知，鬼不觉。这倒是个好地方，不过本市又不是你们四海帮一家独大，所以我们还要考虑一下。给我们点时间。 停手！阿峰，明明可以打赢，干嘛放水？爸，这不练习的吗？点到为止就好了。放屁！我说过，上了擂台就要守擂台的规矩。 咱没有打败对手之前，绝对不可以心慈手软，听见没有？听见。爸，爸什么爸啊？十次有七八次都输，还觉得自己不得了啊？爸，我老哥他也……哎，闭嘴！还有你，仗着点天赋，从来不肯好好练，以后我怎么放心把武馆给你呀？不是有我老哥在的吗？这种麻烦事儿他最合适了啊，他适合。那你适合什么呀？去跟这帮小混混 混在一起，他们是我朋友，不是小混混。怎么不是小混混啊？爸，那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出去有点事儿。不许去！你敢去，就别回来了。嫂子，晚上不回来吃饭了啊？哎，阿辉说今晚来家里吃饭。辉哥，那我也回来。爸。 你心口又痛了，药呢？你又往屋里了，我先陪你去吃药吧。阿辉说今晚上回来家里吃饭，等阿峰回来，我让他们劝劝他，他们关系好。好，走吧。好。 阿辉来了，阿峰还没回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啊。本想约鬼王谈谈合作，没想到他架子这么大，请不动啊。鬼王从不见客，这江湖上都知道。五爷有什么事儿，我可以代为转达。
听说贵帮最近在谈一桩大买卖，咱们都是同道中人，我劝你们一句，吃多了可容易一夜肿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干嘛？想动手是不是？多大人了，做事儿还这么毛毛躁躁的，让雷五爷见笑了。五爷，您放心，我们鬼王吃饭，从来都是细嚼慢咽，噎不到。那就是没得谈喽。要是没有别的事儿，我们先走了。什么时候给我停一下？我要去看电影。网上下不就行了？非要去浪费钱？你懂什么呀？这叫视听享受。是，我不懂。你花那些钱，还不如多买几个套去，是不是？精虫充脑。操，你懂什么呀？这叫爷们儿。这次一定赢。你能换句台词吗？不。前两次赌马的钱什么时候还我呀？你真小气。行行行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开心就好。雷武不满鬼王想独吞那批货，今天找摊主谈判没成，估计啊最近要有小动作。我会让兄弟们注意。对了，现在还不知道鬼王长什么样子吧？隐藏得太深，除了坛主，没人知道他长什么样。我再试试，你别着急，注意安全。爸，别等了，咱们先吃吧。他说晚上回来吃饭。啊。啊，这一桌的人等他一个，像什么话？没事儿，咱们都多久没见面了？等一会儿就等一会儿吧。阿辉啊，每天那么忙，好不容易来一次，真是不好意思。嗨，不等了，开饭，来来吃。来吧，来多吃。哎，好好好，你也吃啊，吃吃。哎，都到齐了。你跟那帮小混混到哪儿鬼混去了？明知道阿辉今天晚上来吃饭，你这像什么话？不是跟您说了吗？那不是小混混，您可以不等我先吃吗？对不对？阿辉又不是外人，是吧？对，叔叔别生气，我又不是外人。哎呀，行了行了。人家到齐了，咱们先吃吧。来来，吃吃吃，来来来来，给爸您的酒。好，阿红。给。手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，就切了一下。怎么那么不小心啊？疼不疼？不疼，小伤。以后注意点。哎哎，不带这么虐狗的啊！咱们副科长没在战场上战死，在饭桌上被虐死，多冤呀！臭小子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我又怎么了吧？你这破嘴什么时候能改改啊？叔叔，这么多年我也习惯了。你又怎么了？啊，谁教你这么说话的？你看看你现在，整天跟这些小混混在一起，武也不好好练，还指望你将来继承武馆呢？我看简直是痴人说梦啊！我又没想说要接武馆。你不接武馆干什么去？跟他们一起去贩毒吧。您不要血口喷人啊！您怎么知道他贩毒啊？我当然知道。阿辉，你去查，保准你立大功。爸，您过分了啊！阿峰，怎么跟爸说话了你？他怎么说我朋友的呀？就算他们贩毒，那怎么了？又没害我。阿峰，我告诉你，贩毒就是犯法，死路一条。
怎么着啊？你一个外人也帮他们一块教育我是吧？阿峰，你到底还有没有家教了？哥，咱俩从小一块长大的，我什么家教你不知道是吗？反了你了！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必须跟这些毒贩子断绝关系。凭什么管我？凭什么？就凭我是你老子！我就不。您见过他们吗？接触过吗？就这么诬陷他们？你，您什么家教啊？现在你满意了，再也没有人管你了。还手啊！还手啊！你不是想混黑社会吗？阿巴他到底看上你哪儿了？武馆里的生意你管过吗？师兄弟们你有关心过吗？整天就知道和那小混混瞎混。他们不是小混混。不是小混混是什么？黄赌毒，他们哪样不沾？你又怎么知道？你到底看上他哪儿了？你瞧瞧他那熊样，怎么会把武馆交给他？我从没想起武馆。可是他一直想把武馆传给你。来吧，我们比一场，谁赢谁做主。监管不力还是为虎作伥，这个我们会查。李警官，您真会开玩笑，我们可是本本分分的生意人。本本分分的生意人啊，李警官，您看这条标语，我们也怕这些犯法的，您看这这么一弄，我这得关张好几天。敢在老子地板上吸毒，我干死你！你弄够了没有？干什么？李警官，不好意思，我兄弟平时最看不惯这些。怎么，想跟我回警署呀？李警官，让您看笑话了。去，开个包房。李警官跟兄弟们也忙活一天了，我做东。不用了，这么多人。得抓紧时间审。再说了，我刚在这边抓了人，就在这边放松。不知道的，以为我被你们收买了。兄弟们，回去干活了。你今天不是休假吗？怎么又跑来了？头儿就不能注意点形象？我又不像你这样死洁癖。哎，不够意思啊，今天晚上有活动，也不叫我。又不是什么大活。听说是群众举报，不会是朝阳区的吧？里边的这个人是雷武的人，雷武的人在鬼王地盘吸了毒，被群众举报。你觉得呢？有点意思啊。知道武馆是我们的地盘吗？不知。毒枭那边本来就质疑我们的实力，陈老头又死得突然，
这下更棘手了。陈老很注意阿峰，那就更好了，大家都是兄弟嘛，行个方便。陈峰性格太不稳定，陈老四对他影响很大，不一定能合作。阿峰一直不喜欢武馆，他不一定能接手。武馆的继承人还没确定，再等等。现在咱们要想想怎么收拾雷武。雷武？昨天酒吧被查，是雷武通知的警察。敢在老子头上动土，老子干死他！安静点儿。要反击吗？让兄弟们最近盯紧点儿。至于出手嘛，最好还是让条子替我们去做。用条子替我们？阿云，还真是你啊！阿辉啊，怎么今天没扫毒啊？呵，还喝上了？不是从来都不喝酒吗？又跟阿峰吵架了。阿峰。我承认，阿峰的功夫的确比我高，所以我拼命的练功，就是想让我爸多夸我几句。每次逢人多的时候，我爸爸夸的却是阿峰。陈叔不是那样的人，这几年你打理武馆做得那么好，他心里有数。心里有数，这么多年你们都看到了，我对武馆，我付出了多少的心血。阿峰他们做什么？阿云，你跟阿峰都是我最好的兄弟，真的不想看到我们兄弟搞成今天这个样子。陈叔他。话不能乱说，委屈你了。交了，又是你们这帮混混，除了会打架，你们还能做什么？你他妈再说一遍！多隆帮的呀，雷武的小弟，我说一个个这么没教养的。老板，各位各位，小本生意，和气生财，和气生财，想生财。就把该交的交了。阿Sir在这儿，你们还想收保护费啊？喂，保护，这里是高低街，走，赶紧过来支援。对。能耐啊！缉毒科副科长当街斗殴啊！我这不是迫不得已吗？你这话跟杜大哥说去。我这算保护生命安全，铲除违法乱纪。被几个混混打挂彩，我都替你丢人了。轻点儿，我这是讲义气，保护朋友。你那朋友不是挺能打吗？用你保护啊？投诉，让他们投诉去。恐吓市民收保护费。他们还有底了，滚滚滚，看就行。我还告他们袭警呢。
一群犯人。爹，是我没管好，只是现在该怎么办？咱们还继续投诉吗？韩先惹的事儿不够多吗？关着吧。不就，可兄弟们会不会有情绪啊？他们要是够聪明，就不会进去。这种犯罪，不救也罢。告诉你些小弟，长点脑子。是。四海帮最近跟缅甸的毒枭接触越来越频繁，你让手下没事多去他们地盘，制造点乱。他们这桩生意要是谈成了，咱们的日子就不好过了。把他们带进去。让让，头儿。劫狱先生，成果怎么样啊？还不是狗咬狗。哎，雷武最近是不是吃炸药了？在四海帮的地盘上到处找茬。四海帮想和缅甸的毒枭把合作做大，所以啊，雷武坐不住了。怎么了？您在谁那儿安插的人呢？行了，手擦干净，干活去啊！啊，对了，给兄弟们带过去。Thank you, sir。我，你觉得是对的？看姐姐的架势，不好说。说到底，是不能死。说说呀呀呀，你给我起来啊，这么快就怂了。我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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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说说说就算你打赢了，你还是解不了吴冠。我从来没想要解，因为你根本就不是爸亲生的儿子。你说什么？你只是爸领养的。阿云，你看看这个。之前我顾及感情，不想告诉你。不可能啊，爸把你当亲生儿子一样对待，可到头来却被你气死。你说，你对得起他吗？各位师兄弟，评评理！一个把我爸气死的外人，怎么配继承我爸的心血？这么多年，你除了会给我爸顶嘴，每天就知道跟一群小混混瞎混，你操心我吴冠的事吗？你别说了。为什么不能说？我说错了吗？爸就是被你给气死的。你闭嘴啊！你闭嘴。爸。这招都用过了，我愿意。你嫌弃啊？想找你吃饭，赶紧给我大说。我不喜欢。我就没指望过你。奖励你两个消息。嗯，你说。陈峰他爸死了。陈宇和陈峰两个人不知道武馆的底细，
所以散货地出了问题。那鬼王什么打算？别再发愁，我会继续跟着。但是我怀疑青叔有内鬼。有什么？上次雷武借你们的手砸了鬼王的场子，鬼王想反击，但鬼王的意思是借助你们的力量。关键他说的很有把握，所以你别着急，我再打探打探，会露出马脚。我只想说，你都注意安全。能换句台词吗？当然不能了。就要追上了，快快快，二号率先冲过终点。好，比赛结束，最终的比赛结果是二号、七号、五号。我再重复一遍，结果是二号、七号、五号。你说这次一定赢啊，我还不是买两包烟呢。哎，这个没什么，帮个忙。文三，你呀，又死哪去了？赶紧给老子滚过来！阿峰不对劲。怎么了？刚才问我要兵。你给了？老子要是给了，还给你打电话？别给，我现在回去。赶紧过来！哎，手机。阿峰是朋友，注意安全。兵啊！你不说不删吗？怎么了？不是赢了比赛了吗？比赛？怎么了？一个不是？都是骗人的！真是人逢喜事精神爽啊，从没见过你兴致这么好啊。闭嘴，看今天晚上老子要干死你。这就完事了？闭嘴，睡觉。
兴致这么高。你家那烟机又满足不了你了吗？小老虎，看老子今天怎么收拾你。以后这条街归我们四海帮管。这个你认识吗？他叫陈峰，从小练武，很有天赋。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他是风韵武馆老馆主的儿子，我们也算发小。后来老馆主被他气死，他也被哥哥赶出了武馆，我们也就没有再来往了。能把自己老子都气死，怪不得下手这么狠。头儿，咱们要不要加派人手？不用，就让他们狗咬狗。狗咬狗？可是咱们是警察，不管不好吧？我觉得挺好的，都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咱们等他们咬累了再出手。跟我比狠，怎么回事啊？是独龙帮的人干的。召集堂口所有兄弟，跟我走。
最近辛苦了。陈馆主，大驾光临，蓬荜生辉，请坐。把郑氏看走了眼。陈馆主，人都是会犯错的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，何必动怒呢？说吧，叫我来什么事儿？没什么，只是叙叙旧。叙旧？我们之间有旧可叙吗？我跟老陈已经是20多年的老伙计了，算起来你们俩也该叫我一声叔叔。我警告你啊，最好不要胡说。20多年了，老陈一直守着武馆，为帮里的鞍钱交易保驾护航，兢兢业业，从没出半点差错。可惜我们俩一明一暗，一直没有时间好好叙叙叙，直到鸟笼挂起的时候才能远远地看上一眼。你放屁！谁知道老伙计就这么走了。你再说一句试试。哥，起来。哥，亏爸养了你20多年，竟然让他诋毁爸。你这个白眼狼，你给我滚！陈馆主，我知道你一时很难接受，但你想想，如果老陈不是我们的人，又怎么会让跟我们有来往的养子继承武馆，而不是你这个真心打理武馆的真儿子？你既然继承了老陈的衣钵，那替帮里看着武馆，确保交易安全的事情，你就责无旁贷。我不管你说的是真是假，我都不会跟你合作，你就死了这条心。摊主，这是真的吗？哎，那这鸟，爸从来不让我跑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跟我哥偷着去玩，被发现了。挨了好一顿打，伤养了小半个月。我以为那只鸟多重要，可后来鸟死了，我爸一点都不伤心。第二天又带回来一只一模一样。你们一直都知道，对吗？阿峰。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总有太多的身不由己。我想，陈老肯定有自己的苦衷吧。我这几个月过的，像在做梦似的。说白了，就咱几个，说不定哪天就嗝屁了。及时行乐，挺好。鬼王约了陈云谈合作，谈崩了，估计啊，武馆又要变天了。我会派人保护陈云的。嗯。兄弟们休息好吗？脸色怎么这么差？昨晚跟阿峰聊天，聊得有点久。哦。走吧。注意安全啊。阿慧，你这小子不用上班，跑这鬼混来了？买杯咖啡。桃儿，那人看着面熟啊。哦，刚才找人借了火，不认识。哦，
那是我看错了。回吗？嗯，回。走。阿丽，看茶。我不喜欢随便喝。李警官，你们警察不是有一句话叫人民警察为人民，既然如此，又何必把人民拒之于千里之外呢？我们警察还有一句口号叫坚决打击各类贩毒活动，我想你们更适合这一句话。李警官，咱们明人不说暗话，我们合作如何？你的想法怎么这么异想天开？看来是没得谈。阿丽，送客。是。怎么，你还想杀人灭口？你以为我来跟你见面之前没有安排？李警官，咱们后会有期。我更期待的是咱们及时见。到齐了吧？阿辉，收手机。好。鬼王要亲自交易，我们15分钟后出发，大家准备一下。Yes, sir。度假山庄，搞什么鬼？去玉龙度假山庄。头，情报准确吗？咱们是不是被耍了？不可能。直接开回公司。回去。啊？回去，行动取消。搞什么？让你回就回，哪那么多废话？
情报科，都他妈就翻桶。文三儿，阿峰，让所有人下车，搜身。阿丽，下车。喂，处长。好，我现在过去。哎，涛儿，怎么样？让不让我休息一段时间？科里的事情，你多照顾一下吧。你们把他怎么了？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哎，去哪儿啊？哎，涛。
我操你妈！警署见，怎么这么快就怂了？李警官，对待叛徒，我们班里的处置形式很值得一看。今天有幸，请李警官观摩指导一下。你敢！现在把他放了，留着冲我来，冲我来呀！给他准备的。对于线人该如何处置？必诛之。去吧。别，别，别！阿丽，阿丽醒醒！阿丽，阿丽呀，你醒醒啊！你怎么滚？阿丽，阿丽，阿丽呀，阿丽！这招都用过了，我愿意。你嫌弃啊？想找你吃饭，赶紧给我打手。我不喜欢。我就没指望过你。咱们就只能坐在这儿吗？鬼娃没有让我们亲自动手，已经是很仁慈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阿丽只不过是个棋子，阿丽太傻了。桃儿，你为了这个案子牺牲那么多，干嘛不再等等？我累了，想休息休息。我跟书里提了要求，让你顶替我的位置，以后科里的事情就拜托给你了。接下来什么打算？去三亚。还回来吗？再说吧。
到现在都不承认是他害了你的。我放屁！你看我俩这疤，你跟人打架，对方那么多人，你不跟我说，让我一个人去了，赢了吗？赢了，爽不爽？还是我能打呗。哎，行行，不好意思。喝酒喝酒。阿辉，你怎么了？你跟阿红还好吗？挺好的呀。我要一次出任务，看见他跟四海帮的文三从酒店里走出来，要不是有同事在，我他妈绝对弄死他。不是我打的，是你自己不小心撞上去的。怎么了？不关我的事，是他自己不小心。怎么会这样？先跟我回家。怎么回事？辉哥，他不是我杀的，他是自己撞上去的。辉哥，我信你，别人信你。他现在已经这样了，辉哥，你说该怎么办？别慌啊，小时候怎么一模一样？有事儿，我们兄弟一起扛。好，我去给你倒个水。好的。
有仇报仇才是兄弟，整天都窝在这里酗酒溜冰，算什么兄弟啊？一个是出生入死一匹大天下的文三，一个是把你赶出馆让你无家可归的陈云，谁才是真正对你好？好好想想吧。马峰怎么会比家红？他要给文三报仇，真是黄了。你们从小长大，他现在竟然为了一个混混绑架嫂子威胁大哥。嫂子，阿云，你说阿峰会不会想借报仇之名夺回武馆？这是我想多了。不，你没想多。四海帮觊觎武馆已经很久了。四海帮觊觎武馆，他们要武馆什么用？你知道原因？算了，先就这说吧。分科长都来了，不过这儿没有什么交易，你来错地方。陈峰，你不要太过分啊！大家兄弟一场，有什么事不能坐下来慢慢聊？聊？这没你什么事，你最好现在走。去九儿，这给我来一个。小心。我们的事情解决了，阿红自然会出去。你想怎么解决？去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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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说文三跟你无怨无仇，你为什么杀他？你说啊！你想怎么样？简单，一命抵命。一命抵命？报仇啊！我们养了你20多年的野种，都没有把你养熟，你会为了一个刚认识几天的去杀人？这是笑话！你什么意思？你想杀我，到底是为了报仇，还是为了武馆？你心里最清楚。武馆？是又怎么样？武馆本来就是我的。你放屁！戳到你的痛处了吗？爸宁可把武馆给我这个野种，也不愿给你个亲生儿子。你这个亲生儿子做的事有多失败？
你他妈说一遍，你是个失败者，要解决你这个卖货的家伙。躲起来，看着我，看着，看着我！一定要躲好，千万别让四海帮找到你。武馆那边我帮你看着。好了，阿辉，全靠你。阮小心，你快走吧。这里终于成了咱们的天下，恭喜你，鬼王。这一路走来那么辛苦，值了。文三儿、阿峰留不住了。什么意思？他们仨关系那么好，看着阿丽的下场，你难免起二心，真不留了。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。正好利用他们抢回武馆，也算死得其所。走吧，终于可以和毒枭那边谈条件了。注意你们脸不要这样侧，这样，因为镜头我是把你们抢的比较特别棒。再来一个，打一下头，甩。好，来，放。OK。
开走。再来一遍，绑一条。谢谢谢谢，来，没事。阿丽，阿丽，不适合带徒弟，王晶不适合是吧？那行，那不带也行。我们海军口号叫，对，坚决打击，坚决打击。你就看阿丽，看阿丽的脸，瞟瞟不瞟阿丽的脸。我这边来一个。没找到光。哇哇哇哇！这是讲小自然的，就是你一定要把预知，一定要把预知去掉，打消掉。是要带着那个他说话，现在没带着他说话，就等于戚薇在这往前走，他是要冲在镜头前面。那个站啊，不是陈峰，陈峰对。走了。没事，他的手咋了？跟我说。啊！最近跟缅甸的毒枭接触越来越频繁。是啊，帮最近跟缅甸毒枭，不要加的，太多了，太多的了。好。再拿个鞭炮。啊！来下一个。这个正好。